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次我們會教大家點樣維修 Thermomix TM5，無論你嘅機器出現咩問題，我哋都可以幫到你。首先，當你發現 Thermomix 有異常聲音或者無法正常運作，第一步就係進行免費診斷。我哋提供專業嘅診斷服務，幫你找出問題所在。你可以聯絡我哋上門取件，或者你可以選擇自帶機器到我哋嘅維修中心。進入維修過程之前，我哋會先對 Thermomix 進行全面檢查，包括檢查電源、控制面板、馬達等關鍵部件，確保所有連接都係正常，無損壞。針對任何發現嘅問題，我哋會即時報價，讓你清楚知道維修費用，無隱藏收費。如果檢查後發現需要更換部件，我哋會提供原廠配件，確保維修質量。當然，維修過程中，我哋會細心處理每一步，確保你嘅 Thermomix 修好後可以繼續為你嘅廚房服務。完成維修後，我哋會再次進行測試，確保所有功能恢復正常。你可以放心使用，無需擔心再次出現相同問題。最後，我哋會提供一個小貼士，為咗保持你嘅 Thermomix 運作良好，建議定期進行清潔同維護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，或者需要安排免費診斷，隨時聯絡我哋會提供方便嘅上門取件服務，幫你解決所有 Thermomix 嘅問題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